据今天十点不一样精选，先带您来关注的是我国超额储蓄率呢是世界之冠，尤其在高通膨的时代，很多人根本就舍不得花钱，干脆把钱全部存在银行。而根据行政院主计总处最新的预测，今年超额储蓄率上修到 16.7%， 超额储蓄将高达 4.21 兆元，首度冲破4兆，显示台湾闲置的资金还是很多。那么专家指出，储蓄率高有闲钱可以存是件好事，但可能会引发房地产飙涨、股市泡沫，对总体经济恐怕造成负面影响。我平常是透过定期定额去投入0050的，收益会比起我在做活储的利率来说还来得高。选择高股息 ETF 作为存股储蓄，是不少上班族心目中稳扎稳打的好选择。简先生出社会七年，30岁就存到人生第一桶金。透过定期定额投入大盘 ETF， 就是0050部分。因为我本身是住在家里面，一些开销会比较省，那我就多余的钱可以投入大盘，这样子大概存下来大约有个100万左右。高通膨时代，舍不得用的钱存在银行，几年后可能完全丧失价值。简先生也担心会侵蚀到退休金，认为越早准备压力越小。以前在早餐店加一颗蛋只要5块钱，现在却变成15块钱。未来退休的时候，物价跟不上我预先准备的退休金，我会需要有一笔超出现在所规划的退休金的一个额度。对许多上班族来说，投入金融市场是创造被动收入的方法之一。不过台湾人因为缺乏安全感，普遍爱存钱，在不影响生活的前提下，会把一部分的钱存起来应付未来的不时之需，造成长期存在超额储蓄问题，让超额储蓄金额屡屡创新高。行政院主计总处最新预测，我国超额储蓄率上修至16.7%，超额储蓄高达4.21兆元，创下历史新高，显示国内闲置资金多。不过外界也忧心，过多的超额储蓄不利台湾中长期经济发展。根据主计总处资料，我国超额储蓄2019年是2.23兆，但从2020年开始持续走高，连续4年超过3兆元，预计今年将首度冲破4兆元。专家指出，乍看之下，储蓄率高有闲钱可存是件好事，但可能会引发房地产飙涨、股市泡沫、总体经济失衡等负面效应。2020年这个 COVID-19 以后，因为国际的政经局势有蛮大幅度的变化，所以我们看到最近这几年，企业的赚到的钱，它存了很多所谓的保留盈余，赚到钱没有用股利的方式发出去，所以导致我们现在整个国家的超额储蓄变得非常的高。我们的金融机构有很多的资金都存在这个地方，他们也必须要去找地方消化，所以对于金融机构来说，它有非常大的压力。你看存钱存了这么多，但是呢，我要把钱放出去，没有人要借这个钱，大家就一投资感觉意兴阑珊，每个人都只想存钱而不想借钱去消费或投资，整个金融机构也会被拖垮。所以你看我们的台湾的利率这么低，在亚洲很多的利率很低，也都跟这个有关系。日本当然更严重。孙敏德进一步分析，像是日本过去因为泡沫经济，低风险储蓄被视为一种美德。不过日本政府2024年起永久取消日本个人储蓄账户的股利税及资本得利税，鼓励一般民众投资，建议我国政府可以借鉴日本经验，找到好的去化管道，透过民众自发性行为把资金导引到股市或更好的投资方向。他们投资360万日元，他的股利是免税的，他就是吸引民众把储蓄转换到那个证交所的投资，所以日本股市这两年非常的火红，开始往上涨。很多原因是因为日本民众每个人都把自己一小部分的金钱放到投资这个部分，然后让整个股市活络。另外一方面，他也鼓励这些日本的企业能够多发一点股利，企业发股利，民众拿到的股利又免税，所以就会有效的吸引存在银行这些烂头寸、这些超额储蓄转向股市，所以对于日本的股市来说，就产生非常好的积极作用。我国超额储蓄率举世居冠，储蓄跟投资应该是动态平衡。
成，政府应从政策面发挥鼓励引导作用，避免闲置资金影响到台湾整体经济发展。 TVBS 新闻郑胜维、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天气不稳定，四月连日大雨冲击蔬菜产量，间接影响物价，再加上外食费、房租涨势的影响，以及医疗费用走高，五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又上修了。整理食材，确认进货日期，这整柜都专门放韩式餐厅要用的蔬菜，不论是生章鱼底部要放的生菜，又或者是海鲜煎饼，蔬菜类都是餐厅内不可或缺的角色。不过餐厅早就有观察价格波动大，做出因应。面对这样子的世界的这样通膨，确实我们已经做好一个相关的心理准备，那其实也拟定了相关的配套措施，譬如说在采购部分会用联合性的采购，相对的进价成本会压低。那另外在整个因应的电价调整部分，也是用所谓的我们是一个用节能标章的省电的一个设备来做使用，那用集中区域的方式来做替代，那相对的它可以降低这些相关的成本的支出。集团食材大批进货，把通膨冲击降到最低。但如果是一般商家，又或者平时有在煮饭的民众，买食材的涨幅势必有感。通膨又升温，五月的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年增率为2.24%，已经超越了2%的警戒线，而且是近三个月的新高。其中和天气不稳定、蔬菜涨价很有关系。主计总处认为，蔬果价格是受到天候不稳定，而外食费以及房租也持续上涨趋势，再加上部分医疗院所调升挂号费，以及四月起电价调涨，而且跨境旅游需求大，支撑娱乐服务费用价格都推升了这波通膨。而街边店呢，主要影响还是房价、房租。假设现在为了抑制通膨而升息，租金也会相应的提高。当然也就会影响到业者的经营成本，但根据我们目前的掌握啊，大部分的业者考量到消费者的接受度，都会选择先自行吸收成本，不会马上反映在末端的售价上面。供给有点短缺的现象，所以就会造成就是相关的这个物价就会比较高。好，那它的影响就有可能是蔬菜、水果、餐厅、外食等等这些。我们国内是有一些让物价上涨的因素嘛。好，但是如果那个进口物价的价格是下跌的，那它可以抵消掉我们国内让物价上涨的这些压力。大家也得慢慢习惯就是我们的 CPI 年增率有可能就是维持在 2% 上下。有没有可能成为新常态，也就是持续超过2%？专家看法不一，毕竟推升物价调涨的因素很广。不过主计总处已经上修今年整年的年增率至2.07%。接下来两个月还是有机会，这个通膨会在 2% 以上，但是不会超过二月了，应该不会。因为我们看通货膨胀率，它是一个年增率的概念嘛。六月七月相较之下，去年的这个物价指数呢还是相对是比较低，所以有可能会推升接下来两个月的这个 CPI 年增率。那但是接下来到八月九月之后呢，就有可能能够比较有效控制在 2% 以下。专家也点出地缘政治的风险，以及国际原物料价格，还有美国联准会升息与否，这些因素都是观察重点。我们除了就是说看这些基期因素之外，另外一个要考虑就是国际原物料走势。那我们看到就是说联准会他刚公布这个新的利率点阵图，意味就是说今年他的降息的这种频率呢，可能没有原先预测的这么样的多。那这个也就意味就是说美元还会持续一阵子的强势，美元走势跟国际原物料价格是负相关。在疫情之前就是我们台湾的 CPI 年增率大概都在1%上下，是异常气候还有那个减碳它所带来的这个成本的增加，那这部分多少会反映到物价。那这部分呢，我想也是一个长期的趋势啦。2%警戒值是否达成，也是经济政策的参考值。不过，通膨最直接有感的还是日常开销，民众的荷包。TVBS 新闻中的荣州宣台报道。即将进入下半年，鞋厂在疫情后迎来复苏，不少大厂也纷纷往东南亚投资。因为我们这个是好像马达这样打空气，那第一的话它可以避震，它可以传震，
小白鞋、防泼水鞋、各式机能鞋都是主打创新的空气鞋，让顾客穿得舒适轻松。在疫情后，鞋业的复苏也有感。因为疫情以后啊，大家就觉得哎，我现在活着可能就要啊尽量去休闲嘛，啊，因为这一次造成很多伤害啊，所以大家就会比较啊。对休闲啊，整个世界也是在改变休闲。像我们啊，皮鞋类的话，就慢慢啊在退化，在这个啊休闲跟运动的话，都在大力的成长。鞋业用大雨已过，但太阳还没出来作为现在的形容。而多以台湾本土制造为主的空气鞋，不止面临员工断层的困境，再加上薪资高，也有向外发展的迹象。当然外销厂早就啊到国外去了，甚至到大陆现在也慢慢移到东南亚国家。但是以我们啊，像我们的鞋子啊，通常就是因为台湾市场比较没有那么大啊，所以一般来讲，我们还是会找啊工厂啊比较啊手工的啊去做啊。当然呢、啊，慢慢因为我们台湾没有做鞋的嘛，所以慢慢我们也会朝这个啊大陆国外这边啊去采购。就如同其他制鞋大厂纷纷往东南亚投资一样，不外乎就是看好人口红利可以控制成本。东南亚的人口红利事实上还是相当的好，例如说越南大概有9700万的人口，那它的劳动力事实上也不少。但是呢，印尼跟印度它又更多了，例如说印尼它其实是整个东协最大的人口的国家，它有2.7亿的人口，所以它的这种劳动力事实上有1亿多。那印度就更多，它有14亿的人口，所以呢产业自然会以这种劳动力充足的国家作为主要的一个首选。尤其制鞋产业大量吃重劳力，制鞋大厂纷纷投资布局。例如宝城2023年资本支出1.5亿美元，2024年将更高，主要用于印尼的厂房建设。丰泰也将扩厂重点锁定印度，预期的越南以及印尼厂也将进入试作。志强2024年资本支出约6000万美元，同样用于支应印尼建厂。其中近几年印度成为我国制鞋业新兴的一个投资市场，这是因为印度在税制改革后，当地的投资的进入门槛是比较降低的，尤其近几年印度当局政府积极进行招商，提供投资优惠，同时生产激励计划2.0版本也将优惠扩及至制鞋业。目前看起来我们认为短期，例如说10年，那印度大概20年，看起来我觉得应该都还是可期的，因为它的劳动力事实上相当的充足。那第二个就是说，这两个国家的整个经济发展事实上虽然有在这个有一点起色，但事实上跟整个东协来比较的话，市场还是相对来讲是稍微落后一点点那所以呢，就是说，我想为什么台商会以这两个国家作为主要的一个市场，那主要是这些原因。尤其即将进入下半年，品牌客户库存调节也陆续进入尾声，再加上运动鞋类有奥运加持，预估下半年营运可望优于上半年。那至于近期的制鞋业景气呈现缓步回温的一个局面，则主要是反映出在历经了1至2年的库存调整期以后，品牌商终于启动较为具规模的一个采购活动。那尤其是巴黎奥运、欧洲国家杯足球赛等大型赛事接连登场，皆有助于足球鞋、运动鞋这些产品的订单回流。分析师提及，因为欧美国家的经济成长力道有所放缓，再加上整体的高通膨环境依旧难以根除，景气复苏的速度依旧要看消费者的采购意愿。TVB 新闻何将谢丹慈台报道。即便警方强力的大扫毒，但检警也不讳言，尤其在大麻的部分存在着黑数，因为近来分析发现，使用毒油包鱼目混珠进到台湾越来越多。警方抓毒，不管是在国外偷偷进口包裹，来控制，或是把家里当成了栽种场。
想偷偷摸摸藏毒，通通还是露出马脚被抓包。一直以来都有相当丰硕的成果，只是摊开统计的数据，却发现哪里怪怪的。107年开始查获了257.77公斤，持有人数804人。尽管接下来逐年攀升，一路从507公斤，甚至到111年的1100公斤，去年却突然砍半，但持有人数却没有相对提升，都维持在700-800人左右。专案小组分析发现，这恐怕藏有黑数。的确，大麻的适用族群是有年轻化的情形哦，那是集中在19岁到29岁，大麻的黑数的确是存在的。那为什么会有黑数的存在？就是因为大麻他们会利用 Telegram 这些社群来做交易，那隐匿性比较高，那他们甚至会利用虚拟货币来做买卖。尤其在2022年泰国宣布大麻合法化后，国内有不少名人网红分享，导致有人去到当地后都跃跃欲试。现在不仅年龄层被发现逐年往下掉之外，还有职业背景，有专家就直言黑数恐怕是查获量的30倍。我今天就算糗爆了，我可能睡到明天中午起来，我还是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也不会因为说我要去买到这个大麻，然后去产生一些犯罪的状态。对，那他们购买的特性跟他们使用的情况，也大部分都是买个5公克、10公克，那我就可能放在家里面，那等到可能 party 或是朋友来要糗的时候，我才会拿出来，或者是我自己一个人需要 relax 休息的时候，我才把它拿出来去做试用。那这感觉对他们来讲，就像是我有5瓶红酒，时间到了，我可能我自己一个人享受一下，类似这种比较偏向于享乐文化的使用模式。分析新北市警局的专案发现，19到29岁147人，没有前科背景占了140人，而且大多数曾经旅居或者是游学于大麻合法国家。30到39岁也占了109件，集中在这个年龄区间，破获案件占总体的80%，而且大多是以专业人员居多，企业负责人或是你我印象中的知识分子，尤其很难从外观去判断，再加上主要使用地点都在家或者是特定的酒店酒吧，这样的习性下，警方即使掌握线报，要突破需要各方配合。那这些人是有学经历的，去出国回来念书的，他 maybe 是一个企业负责人，是一个高级干部，甚至是一些知名人士。那在他没有前科的情况之下，那当我们执法机关去跟检察官或跟法官报告说，我今天我要搜索他，我觉得他有在使用大麻。那没有相当的证据之前，他们或许会觉得说，怎么可能？也因为有部分国家的合法化，导致上网就能买得到，小量输入成为大宗。国外来的毒邮包，有警方就坦言，每天的包裹量那么多，光靠人眼要如何细细检查？再加上尽管有缉毒犬，但是量能远远不足，而且让吸食人口扩大，继续有恃无恐的尝试接触大麻，因为大家对于它的错误知识，以为成瘾性很低。大麻里面主要的活性物质叫四氢大麻酚，这个物质呢，在1960到1980年代那个时候，其实那个在天然的大麻里面，他们大概只有大概4%的含量，最多大概就4%。可是近10年来呢，这样的大麻制品，这个四氢大麻酚的含量高达19%，使用过量造成中毒的话，就会觉得，你的时间空间感变得很异常，那严重的话就是会有记忆力丧失啦，更严重会有谵妄的一个现象发生。如今的大麻不再是单纯的吸食大麻花，演变成不同的吸食器，或者是出现电子烟弹，成分的增加都让长期使用者身体出现状况而不自知，尤其年龄层下降，校园更得要留意。毕竟毒品危害比你我想象的都还要大。 TVBS 新闻陈怡仁、谢伦新北市采访报道。带您来认识这个疾病——天使症候群。它是第15对染色体发生基因突变或缺失，也可能是属于隐性遗传。最主要通常是跟妈妈的遗传有关系，那么也有一些是来自父亲的染色体。来看看这个疾病。
天使症候群是很严重学习障碍，并伴随特殊的面部表征与行为的神经性疾病。孩童早期会出现严重的语言、心智发展迟缓，而且伴随特殊行为，像是过度发笑、肢体不自主抽搐等症状。关键在于病友会经常性大笑、拍手，而外观上看起来开心和兴奋，因此又称为快乐玩偶。天使症候群它其实是发生的成因还是源自于基因染色体的一个变化。那其实变化的形态其实很多种，那这件事情必须要特别去进行检测才会知道。那通常临床上面应该是医疗端发现孩子有一些特殊的表现，包含外观的一个异常，那发展严重的一个迟缓情形，那这些孩子常常会合并有癫痫的状况等等，这些事情会让医疗端觉得孩子需要怀疑这样子的疾病。天使症候群呢，它的症状就是神经的发展会比较缓慢，然后会有癫痫的症状。那他们的特征就是特别的爱笑，然后会很比较过动，喜欢拍手这样子。其实这些婴儿他一出生的时候可能症状还不是很明显，那家长就要根据儿童健康手册去对一下小朋友的发展程度有没有符合就是一般健康的小朋友的状况这样。病友六个月到一岁左右发展上就有迟缓情形，一直到二到三岁时病症会越来越明显，临床表现包括头围小于平均值、下颚骨突出、爱吐舌、宽嘴、常流口水、经常性癫痫发作等。目前并没有针对这个疾病根治的方法，我们只能根据他的症状给予适切的症状缓解，以改善他们的功能，增进他们的生活品质。最主要通常是跟妈妈的遗传有关系。目前根据已知的文献，天使症候群的孩子寿命不见得会比一般人短，但是因为先天发展迟缓的问题，可能他的生活自理能力会比较差，那往往成年之后呢，会有一些生活自理的问题出现。在临床上呢，在新生儿跟婴儿的阶段，其实并不会有很明显的特征，你可能只会注意到他有一些喂食困难，或者是睡眠时间很短。到了稍大一点，在幼儿期会开始出现有一些发展迟缓。天使症候群是一种严重的学习障碍，合并面部特殊表情以及行为发展的神经性疾病，也是一种遗传性疾病。目前根据统计，天使症候群盛行率不分男女约为15000分之1至20000分之1，初期症状其实并不明显。语言上会有一些语言发展迟缓，甚至会有一些类似自闭的一些特质在。病人在行为上或在生活自理上确实需要非常多的资源跟支持，所以爸爸妈妈是或主要的照顾者其实是非常的辛苦。大多数都是母亲的15号染色体产生了缺失，也有一些是父亲的染色体来自于双倍体，但是也有一些是基因异常或是甲基化。所以如果一个孩子因为发展迟缓，还是建议要做良好的遗传的检验以及咨询，比较能确定病因。医师指出，天使症候群是一种遗传性神经发育障碍，若发现婴儿发育迟缓、运动协调不良、癫痫或异常的欢笑和情绪表现，应提高警觉，尽速就医。 TVBS 新闻何家阳、廖广斌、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